小区，最早的要27号啊。10个工作日啊。就说最快的话，可能要到27号哈。喂，你觉得哪家更可靠呢？中旅那边？中旅那边费用什么的跟携程一样吗？400，那你选中旅的吧，开始办吧先。来不及也要办，这个肯定要办的。你就先办吧，然后我跟客户沟通一下这个时间，好不好？把水温计关掉。好，我知道，好，谢谢啊。